今天吃完这个，等一下再去吃海鲜。就是吃饭饭跟面面。海鲜就是虾子啊，你不吃爸爸妈妈吃，要点一个面面给你吃，好不好？你不要吃面面，因为你吃太饱了。那等一下你去那里骑脚踏车好了。红色那一台在哪里？骑那个吗？很大台的。嘛，你看这个是意义的帽子。你的帽子怎么变这样？有啊，这个是意义戴这个帽子啊。还是变成这样，这个变成你的胡子了，我还没有戴到。这个变成你的胡子，我变成你的胡子吧。好嘞。啊，你的嘴变成香肠嘴了。